来，李信哥，李信哥，你开麦，李信哥。喂 ，Hello。哎，李信哥，你好，来，安几岁？哪里人？40岁，湖南人。好，这个湖南的网友，来，你想说什么？啊，我那个刚刚上来，我前面在洗碗，听到有一段在讲的什么，你这个，我看今天这个主题是说禁酒罚酒嘛，是吧？嘿。我是这样觉得，就是其实大部分的台湾人都是在观望而已，观望，对，都是在等着看结果嘛、嗯。现在还不到选择的时候，观望什么？中美之间是不是？是的，是的。嗯，怎么讲呢？就是说，历史上的很多事情其实都这样，就是英雄啊，或者说伟人。是来引领潮流，嗯哼，少数人呢能够看清这个潮流，嗯哼，大部分的民众呢都只是跟风而已。对，我想起那个拿破仑当年就是从科西嘉岛是打到法国去的时候，嗯，对吧？这个梗应该大家玩网络都很熟悉嘛，是这个巴黎时报的这个头版怎么写的，是吧？第一天到第六天，那就是完全就变了，从这个什么科西嘉的怪物，到什么吃人的魔王，再到什么窃国大盗，对，然后就开始点名了啊，拿破仑怎么怎么谁，第五天就变成什么拿破仑将军，是，到第七天就已经是至高无上的皇帝陛下，嗯，什么叫抵达他忠诚的巴黎，是吧？嗯，这个。就很明显啊，这趋势就这样子啊。我也想起，就是大概刚刚到马英九刚刚到武汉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有一个片段，就是一位讲解员在哪里啊？是在总统府吗？还是什么地方？就是武汉讲到一句话，在武汉讲到一句话叫什么？世界潮流浩浩荡荡，哦，顺之者昌，逆之者亡，嗯，对吧？有这一个片段，啊。他就当面讲给马英九听了。嗯，马英九呢，好像后面应该有一个体制的环节，可能听到这句话不太开心，就那个环节就没有做，就没有体制，扭头就走了。嗯，我不知道台湾人有没有新闻里面有没有报这段，就是大陆的微博上、哦、是这样吗 ？OK， 好。应该有这一段。我这个微博， okay. 我到时候发到你微博上吧。微博我不知道你。好 ，OK。好，那么回过头来说这个禁酒罚酒的问题。嗯，我就是想说，就是看这个世界大趋势啊，看这个潮流怎么走。嗯，那么民众就怎么跟风了。嗯，那么当前什么是世界潮流？有的人说，或者是美国人经常说是什么新冷战啊，什么什么，诸如此类的一种说法。嗯，我觉得不是，我觉得不是，我个人认为是纯粹的是一种中美之间的对抗。嗯，它跟这个意识形态没有关系。嗯，不是什么民主和专制的对决。嗯哼，因为这个里面现在支持中国的也有很多民主国家。嗯。它也不是什么社会主义和资本主义的对抗，嗯，中国本身就现在就是一个非常资本主义，嗯，对吧？我认为它是一种就是新秩序和旧秩序之间的对抗，嗯，旧的秩序是什么呢？就是啊，当前的这种也不说二战之后，因为到现在已经又发生了一些变化。就是美国一直在嘴巴上讲的叫基于规则的秩序，是简单的说呢，就是说。就是美国优先嘛，对吧？是欧美国家放第二，军事、政治、经济，一切都听美国的安排。安排好了，就是给你们喝汤；不听话，我就灭了你。嗯，啊，新秩序呢，应该说就是，以中国主导的，现在说的这个什么叫多极化也好，嗯，是吧？讲这个。什么三个倡议也好，嗯哼，简单的说就是每个国家国情不同，要尊重每个国家自己的体，有事情大家商量办，嗯哼，一起搞经济啊，你好我好大家好，嗯，我前两天也看了一些
就是最近的一些政论节目，我觉得蛮有感触的。嗯哼，一方面呢，讲啊，就讲现在的这个世界的这个秩序啊，包括叫什么阵营对抗也好，或者叫什么也好，我回想起10年前，就是习近平刚上台的时候，嗯，他搞的一些几个东西，一带一路也好，搞一个什么雄安新区也好，嗯，弄了很多比较长远的规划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在这个推特上面有很多人就一直在笑话他，讲什么一带一路就是外面去大傻逼，对吧？嗯，很蠢的一个策略，说什么雄安新区就是一个超大的烂尾楼工程，嗯，等等等等，有大概列了十几条罪状吧，列了他的这个说小学生的见识，搞了一些什么什么。那你过了10年再看，就是另外一番光景了吧？嗯，现在还有谁把这些事情当成笑话来看？嗯。所以我个人认为，我是经过这几年，我越来越能够感触到，就是想到很多人拿这个修宪这个事情来攻击他，嗯，是说来说他怎么怎么不好，我倒是反过来看，嗯，很有可能修宪不是他个人的意愿，嗯，而是下面的人，嗯，是认为，在特别在这个百年变局的时候，需要有一位很强有力的人，嗯，去按照他创造出来的这个新格局再做下去。因为这个新秩序呢，我前面说了，开头就说的是伟人和英雄来引领这个潮流，嗯哼，少数人来做执行也好，或者是能看清这个趋势去推动它也好，我个人认为这一块是习近平个人贡献非常的大。嗯，目前做到什么状态了？看看，我们不是提出来有三个倡议嘛？嗯，近期我听了郭正亮的这个节目，非常有收获啊。我也建议大家多听听柳杰克的频道。你今天那个读书会的这个广告打了吧？还没，我忘记了，我等一下打。欢迎大家订阅我的读书会，荧幕上有二维码，欢迎大家扫码加入我的读书会。好，嗯，对，大家看看现在的状况啊，就是金砖国家越来越多的这个国家想加入这个组织，上合组织，对吧？这个还有经济上要去美元化，政治上要求多极化，对吧？中东啊、拉美啊、非洲啊这些国家是传统上讲的南方国家嘛，现在开始暴动。中东呢，其实之前一直在观望，那么到一个是就像现在台湾一样，他也很多人就是在观望，嗯。他为什么最近中东这个变局变得那么大的？我是觉得他看到了美国这几年出了浑身的解数来对付中国，嗯，打了中国那么多板子，中国不但没倒，反而越来越屌了，嗯，所以他才决心啊投身中国去讲的这个性质。难道那个沙特的王储他不怕暗杀吗？嗯，怕的。伊朗人他心里就很有底吗？也不是的呀。嗯，海合会，中国去海合会的时候，伊朗还谴责中国了，不是还说要支持台湾独立吗？好像有人说，嗯，是吧？这个欧洲军也是在观望啊。马克龙过来，这个对吧？也是两面手段啊。嗯，他在政治上讲的那个什么什么要 Q 一下，但是经济上也是在全面合作。嗯哼。那么回过头说，台湾，就是台湾可能是在这个大趋势里面最后清醒的，嗯，因为反共教育也好，这么多年的洗脑也好，都是认为像有一个主流的说法，就是中共在世界上没有一个朋友，是吧？要是敢动，那么西方就一起制裁你，经济倒退几十年，嗯，是吧？这种论调还是非常主流的嘛。但是你这几年呢，这个形势又变了。俄罗斯一打仗，你西方一制裁，他也没崩溃了，嗯，是吧？嗯，反而是大家现在纷纷感觉到这个美元的霸权要崩溃了，嗯，纷纷在开始要准备做
两手准备了，是吧？嗯嗯。瑞士的这个信用啊，避险，什么通力啊，嗯，也不行了。北约是不是现在还那么团结？也要打个问号了。嗯，是吧？德国呢，之前一直讲要跟中国脱钩，拖了一整年，去年呢对华投资创新高，是，是吧？这个包括日本、韩国，其实这里面都有、嗯、都有私底下都还有一些讲不清的问题。嗯，我个人是觉得啊，特别是日本这种国家，这个右翼的势力还是非常的强大。嗯嗯，有可能。有可能很多台湾人觉得好像日本是对美国是非常忠诚，我不是这么看，我相反，我是觉得如果有一天美国不行了，在他身上捅刀子的就是日本。嗯，日本的右翼，你看当年投的原子弹也好，是吧？嗯，广场的搞这个广场协议，剥夺了你30年的这个发展也好，当了几十年的小弟，这种屈辱他要找机会要报仇。嗯，好，说回到台湾。嗯嗯，你说这个禁酒还是罚酒？嗯，我觉得你们自己内部就谈不出一个统一，现在就是一个很混乱的状态。在中美的这个斗争还没有分出胜负的时候，就是很混乱的状态。你看看你们现在的讲选举也好，或者讲政治派别也好，嗯，我举几个例子嘛，说就好比说我们说马英九过来了，那马英九他是算什么呢？马英九简短的说他是中华民国国民党的人，是中华民国的前总统，对吧？嗯，他说朱立伦呢概括的说他是想当美国国民党，哼，当美国的这个县长也好吧，是叫白手套也好。嗯，郭台铭他要选的是什么呢？美国在台湾的代理人，想要国民党再爱我一次。嗯，赖清德是什么呢？他想选台湾的总。嗯，还有谁啊？侯友宜。嗯，侯友宜呢，他是国民党。嗯，他要选总统。嗯，但是他不知道他要选哪里的总。嗯，还有谁啊？柯文哲。嗯，柯文哲很简单，他是想当美国爸爸的小宝贝儿，哦，是吧？爸爸，你再看我一，好，是不是就很混乱？你们现在内部就是各自为政，各个山头之间就搞不清楚，嗯，人民也是很混乱，嗯，所以没有办法有一个很统一的一个意见说来决国家的走向来怎么，只有等到这个世界的潮流碾过去了。你们内部的这些小争小斗都没有任何意义。嗯嗯，都没有任何意义。嗯，现在这个秩序的维持呢，基本上还是靠老美在用这个军事啊，用经济啊，在维持你们的这套东西嘛，对吧？嗯，但是你们跟美国人的想象也是两样的。嘿，你们是想着说一旦有事了，你们把美国人把第7舰队横在台湾海峡，跟老共这个渡海的舰队搞一个海空大战，是吧？台湾人只要躲在家里跟老美打，那什么打气加油啊，捐点军费就可以了。美国人想的是，最好是台湾人跟老共呢搞一场什么斯大林格勒保卫战。嗯，当老共去占领卧室的时候，你们还在坚守厨房。嗯，老共每进一步都要付出巨大的代价。嗯，美国呢想的是，我只要给武器给你就好了，最好是你们两边杀的片甲不留，搞成一个事，最好了，嗯，是吧？嗯，你们两边也是心不齐的，而且很多台湾人可能没有这个意思，特别是现在的年轻人没有这个意思，是美国出卖了你们不止3-4次，对，从什么这个什么雅尔塔密约。承认这个外蒙古独立一次吧，嗯，内战的时候放弃国民党，有一个什么叫中美关系白皮书，是吧？把所有的责任都推给了这个国民政府吧，嗯，这第二次，第三次是71年，这个主导把你们踢出联合国吧，你或者说是蒋介石自己退的啊，嗯，
时也是被卖了一次吧？嗯，79年断交又一次吧？嗯，这个还是不长记性啊。嗯，还是不长记性、啊。嗯，对聪明的人来说，他应该怎么做？有句话很直白，就是两个老虎打架，或者是两个老大打架，你支持谁？是什么电影里面说的？说谁赢我支持谁，是吧？那句台词是这么说的。嗯、对，就是等着看嘛。对，就是等着看嘛。对，嗯，所以呢，最后总结一下，就是台湾人现在抗拒统一啊，其实我自己觉得就是有一点跟新的秩序在做对抗。嗯。眼看着就是要去做最一端最后才醒的那一批人，这个其实不要紧，老共是挺有耐心的，嗯，但是啊，这个就怕有些人在那里搞一些很极端的手段啊，嗯，就像那个谁，前段时间不是民进党的这个发言人不是写的吗？让马英九说我们是台湾人，不是中国人。是吧？嗯，这句话就我是觉得就有一点这种想舍身取义的味道了。嗯，就是你亲手把这个中国人不打中国人的护身符给丢了。对对，是吧？对，你私底下承认，你就是我认为我是台湾人，我私底下就我不否认我是中国人，这个大陆人其实可以接受的。嗯，最大的是一种最坏的。的这个情境是什么呢？你说你们是台湾人，我说我们是中国人，到有一天你们说我们是台湾人，大陆人这边不认了，对吧？我们不认为你们是中国人了。哦、OK 好，它是有几种状态，就是你们认为我知道现在你们说我们是中国人，但我们自己不认，然后哪一天我们自己要认，你们都不认了啊。好，对， OK, 理解。对、嗯、这个才是最害怕的，就是14亿人认为你们想中国人，想当中国人没有资格了。嗯，没有资格当中国人。嗯，到最后这个道理你们要付出鲜血的代价才能明白这个道理。嗯，这个才是最可怜的。好， OK 好，好，理解。好吧、我就讲这么多。好，谢谢，谢谢李信哥你的分享啊。哦 ，OK, 好，谢谢。好，来下一位哦。